美媒引述消息人士的话称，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外交部长王毅预计在本月稍晚访问华盛顿，以处理日益冰冻的中美关系。近期，中美高层接触频繁，两国关系回暖呈现积极势头。距离11月旧金山亚太经济合作领导人会议开幕还有41天，王毅此访是否在为中美更高层的互动铺路，全世界都在关注。美国外交政策引述3名对中国和东亚外交知情的消息人士透露，王毅预计在本月稍晚访美。报道称，预计此访将为中美领导人之间备受期待但仍未安排的会晤铺平道路。外界普遍猜测，11月美国主办亚太经济合作组织领导人会议将是两国领导人会面的重要机会。不过，中方官方尚未证实美媒爆料。今年6月以来，中美高层进行了一系列接触，美国务卿布林肯、财政部长耶伦、白宫气候问题特使克里、商务部长雷蒙多等拜登政府高层官员密集访华，中美关系释放出积极信号。在美国务卿布林肯6月访华期间，中美双方就同意保持高层交往。布林肯还向中国外长发出访美邀请。8月份，美国务院发言人米勒在记者会上表示，美方对于中国外长的邀约仍然有效，但未表示中方是否接受邀请。1个月后，在第78届联合国大会即将召开之际，米勒再次表示期待王毅能够访问美国。Whether it's at UNGA or whether it is after UNGA, sometime before the end of the year, it is still our expectation that Secretary Blinken will host Foreign Minister Wang Yi here in the United States. 尽管王毅并未赴美国纽约出席联大会议，但就在联大开幕前3天，中美官方同时发布消息称，9月16号至17号，王毅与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在马耳他2天内举行多轮会晤。在联大会议期间，布林肯也释出诚意，专门前往中国驻联合国代表团驻地，与出席联大的中国国家副主席韩正举行会谈。布林肯在会谈中肯定了中美高层的一系列接触，认为这展示了我们在负责任地管控分歧。韩正也表示，希望美方相向而行，推动中美关系重回健康稳定轨道，惠及两国，造福世界。除了王毅，美国《华尔街日报》9月底还爆料称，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也将访问华盛顿。值得一提的是，何立峰7月在北京会见来华访问的美财长耶伦时，首次以中美经贸中方牵头人的身份亮相。新加坡联合早报认为，如果此行能够成行，何立峰将是拜登任美国总统以来出访美国的最高级别中国官员，而这也将使两国领导人的会晤前景更加明朗。复旦大学美国研究中心副主任信强向深圳卫视表示，今年美国作为 APEC 主办国，为显示自身号召力，促成世界上2大经济体领导人会晤至关重要。此外，明年也是美国的选举年，对于拜登而言，稳定并改善中美关系也可以彰显政绩，因此美国极力推动两国领导人今年年内举行会晤。所以我觉得拜登其实算盘算得很精的。现在他也知道如果面对共和党的这个挑战的话，他交不出一个比较令人满意的，让美国老百姓能够接受的这么一个成绩单的话，他很难赢得连任。那么在这个成绩单中，很重要的一点还是需要跟中国的配合，需要中国的支持，或者是至少需要中美关系要展现出一种比较缓和的这个迹象，这样才能够让比如说投资者啊，这个信心增长啊，还能够促进中美之间的比如贸易的进一步的这个发展，拓展在中国的市场啊，等等等等。美方现在是有强烈的需求。深圳卫视注意到，一段时间以来，中美两国接触在多层级、多领域展开。在立法机构层面，长期对华强硬的美国会参议院多数党领袖舒默也宣布将率跨党派议员前往中国访问。中国外交部也对此表示欢迎，并表示希望通过此访增进美国国会对中国的客观了解，促进两国立法机构对话交流，为中美关系发展注入积极因素。外交层面，当地时间9月28号，美国务院发表声明称，美助理国务卿康达在华盛顿会见了中国外交部副部长孙卫东，两人就一系列地区问题，包括朝鲜、缅甸和海狮问题进行了坦诚、深入和建设性的对话。中国外交部消息显示，孙卫东应美方邀请前往华盛顿，中方也是用了坦诚、深入、建设性的措辞形容此次沟通。在经贸领域，中美互动更加频繁。9月22号，经中美双方商定成立经济领域工作组，包括经济工作组和金融工作组，旨在强化经济领域沟通。美财政部称，两国财政部副部长级官员将定期举行会议。
9月28号，中国驻美大使谢锋会见上海美国商会代表团，双方就中美经贸合作及美企在华发展沟通交流。不过，谢锋也表示，中美关系仍然面临严重困难和严峻挑战，稳定和改善两国关系任重道远，并指出中美应该找到新时期正确相处之道。就在两国关系呈现积极回暖势头时，布林肯在参加美国一智库的公开活动时，再次谈起中美关系以及中国对美所构成的所谓挑战。The fundamental challenge posed by China is that they have the means, military, economic, diplomatic, to pose a challenge to the current understanding of the rules of the road. And to the extent they have a different perspective on what those rules should be, and a different picture of what the future should look like, that is a challenge. 布林肯认为，拜登政府在过去一段时间通过的通胀削减法案、芯片与科学法案等法案，这为美国在中美竞争中取得优势地位奠定了良好基础，并再次强调了团结盟友的重要性。不过，随后布林肯话锋一转，再次强调了中美关系的重要性。The relationship with China is arguably the most consequential and the most complex of any that we have. There are also aspects where we are even more directly contesting, and we will do that wherever we have to. There are also areas where we're cooperating, or at least where we should be cooperating. 深圳卫视注意到，布林肯此番论述与白宫官员一段时间以来的对华表述基本一致，仍然秉持此前的加大在美国国内的投资与盟友协调与中国竞争的新三分法论调。但与以往不同的是，布林肯并未提及人权议题、台湾问题等敏感内容。值得注意的是，对华竞争甚至遏制仍是近期拜登政府释放出的政策基调。3号，美财长耶伦在出席活动时表示，美国在供应链方面过度依赖中国，并重申了自己一贯的观点，认为美国不应该在经济上与中国脱钩，但要继续在涉及国家安全问题方面坚持去风险的政策。4号，不久前刚刚访华的美商务部长雷蒙多在出席美国会参议院商务委员会听证会时再次表示，华为在芯片领域取得的突破令人难以置信的不安，并强调美国商务部需要采取更多方法强化出口管制。同日，美国财政部、司法部、国土安全部、缉毒局和美国邮政局等多部门以涉嫌生产销售涉芬太尼化学潜体和相关设备为由，起诉制裁多家中国企业实体和数名中国公民。毫无疑问，这种竞争性的甚至是对抗性的对华认知的话，势必会影响美国的政府的决策，包括还有立法，以及美国的民间民意对中国的看法，以及对中美关系的看法，而且应该说是非常负面的，或者说是非常消极的。所以我们也一直在跟美国人讲，如果你确实认为中国不是一个威胁，确实你不想遏制中国的发展，那么你要有实际行动来让我相信你所说的是你所想的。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近日再就中美关系老调重弹，称既要竞争又要合作。那您对此怎么看呢？其实白宫延续这样的一个对华认知呢，我们一点都不意外，因为白宫无论说什么，其实他做的都是另外一套，而他做的呢，其实对于中美关系没有什么太大的益处。不过美国呢也很清楚，就是跟中国不可能是彻底脱钩的，所以他怎么样还是要强调合作。那么从我们中国方面呢，我们就要延续习近平主席说的中美关系怎么走呢？一个就是相互尊重，再有呢是和平共处，还有就是合作共赢。但我们无论说什么，其实我们是没有办法去撼动美国的，毕竟他是一个装睡的人，你很难把他叫醒。所以我觉得在中美关系方面呢，无论美国做什么，这个方向盘，中美关系向前走的方向盘，我们中国应该尽可能呢把它握在自己的手里，也就是说不被美国的一些外交政策牵着鼻子走。而且我们也非常清楚，美国的对外战略里面，中国是他既定的世界上唯一的一个既有能力又有意愿去挑战国际秩序的国家，就是中国。说穿了就是世界上唯一一个既有能力又有意愿去挑战美国霸权主义的，在美国看来那就是中国。所以他无论怎么讲啊，我们要和中国合作或如何，其实他遏制中国的这个心是一定不会变的。中国政府对此也是心知肚明。但是呢，中美关系搞坏的话，对中国、美国都没有好处。所以呢，我就讲尽量把这个方向盘握在我们中国政府手里。我们中国政府的格局也好啊，格局比美国政府大，然后我们的理性也好，而且呢，我们也非常清楚。
中美之间还是有很多可以合作的领域的，所以尽量多一点合作，少一点冲突，少一些那种非理性的竞争，对中美关系是有好处的。美媒称，王毅将在月底访美。此前，布林肯也明确表态，希望在美与王毅延续对话。为何美方高度期待王毅访美，延续高层互动？美方应该做什么呢？我觉得美国首先要做3件事。第一个就是我们中国最关注的台湾问题。那美国呢，它其实在事实上是破坏了中美当时建交的几个重要文件，尤其是819公报。那么不断的对台军售，不断的要把台湾要让台湾做到什么呢？以武拒统。所以如果说美国真的希望中美的高层能够有良好的互动，那么在台湾问题上就不要继续再拱火了。那第二点就是最近一段时间，美国呢又看到中非之间我们在南海还是有一些领土之争的。那美国是带着什么日本呀、澳大利亚，包括英国等很多的盟友去支持菲律宾在南海不断的搞事情。你看菲律宾在10月4号的时候呢，又一次要去给仁爱礁送补给，他哪来的那么大的胆子？不就是美国在背后给他撑腰吗？所以南海美国不要再搞风搞雨了。那第3点，我注意到美国商务部长雷蒙多呢又一次提到了咱们中国的华为，他的观点依然是什么呢？就是华为其实最终会让美国感觉不安他很害怕。也就是说，美国政府还要在高科技领域，在我们很重要的芯片领域呢，继续对中国采取一些制裁手段、遏制手段。那么这就不是一个中美之间要好好处关系的态度。所以呢，在高科技领域，美国不要再恶意的打压中国了。再有就是美国自己非常的清楚，美国搞起的这个关税战到现在特朗普搞起来的，拜登也没有给他收住，不断的给中国商品加关税，对美国没有好处。那么这件事情美国为什么还要一直干下去呢？所以至少这几个问题美国要好好的想一想，然后呢调整一下自己的做法，这样是对中美关系往前走会有一个真正的纠偏的作用。美国会众议长麦卡锡破天荒第一遭被罢免，给政坛带来前所未有的冲击波。美国政坛乱象会影响中美关系的缓和势头吗？吴女士。我认为这次麦卡锡比较罕见的被罢免呢，对中美关系，尤其是在这一个阶段的走向呢，的确会有一些负面的影响。因为美国它还是有一种规律的，就每当它国内政治出现问题的时候，它就要把这个火引到它的外交方面，引到它的对外战略方面。我们知道麦卡锡现在下台，但是美国的乱、美国的旋是没有停的。你看，首先10月11号，谁来接麦卡锡这个烫手的山芋，是吧？下一任众议长会是谁？而且无论下一任的众议长是谁，他对中国强硬的调子是不会变的。我们不要忘了，2024年美国总统要大选，每一次美国总统大选之前打中国牌，说中国坏话，破坏中美关系，都是他们的加分项。所以呢，肯定无论民主党还是共和党都不会放弃也不会忘记要打中国牌这样的一种他惯用的还是比较管用的这样的一个打法。那另外就是呢，到11月份的时候，美国政府要再次面临是不是要关门的这样的一种很悬的局面。这种情况之下，美国很多国内问题是没有办法解决的，它的那个国内问题已经堆积如山了，冰冻3尺非一日之寒，不是说换一个众议长或者说罢免某一个官员能够解决的。因此呢，他们就会把这个火引向中美关系，然后采取对中国的一些强硬的态度来给他国内的一些反华人士或者说保守派说，你看我们已经应对中国了，你还要我们怎么样呢？这是为他们自己在找台阶。2024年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在岛内民众下架民进党的强烈期待下，蓝白阵营是否能顺利合作是关注焦点。但蓝白合议题持续了半年以上，双方只停留于放话阶段，虽有接触，仍未有共识。现在距离2024年选战开始倒数100天，蓝白整合的有利形势正在流失中。台湾民众党主席2024参选人柯文哲5号表示，蓝白阵营合作需要有公平公开的规则，因此他主张由民调高的一方出任2024年台湾地区领导人候选人，输的一方推荐副手人选，审慎评估组成胜选几率最高的组合。政治是一个说服的过程嘛，本来就很难期望说1+1完全等于2当然是，不过目前是这样的我就民调上看起来，希望政党轮替的还是在60%以上，所以
还是要遵守一个最大民意嘛。这种整合的办法，我也想不出其他更好的方法，因为总是要有一个公开公平的比赛规则嘛。柯文哲办公室9月29号提出，由公正的第三方民调推出在野最强人选，输的退选，以达成政党轮替目标。不过，截至目前，中国国民党方面还没有正面回应柯文哲的主张。我看他们都不反应，我说那这样好了，比民调吧，输的人退选。我至少有2个礼拜很清静，不会有人再烦我。根据党内民调，目前侯友宜跟柯文哲的支持度比较接近。面对党内下架民进党的强烈呼声，柯文哲提出用民调来决定步步进逼国民党，但国民党态度模棱两可，接不接招都很头痛。在过去半年国民党一直在讲蓝白合嘛，可是我从来没有听过一个具体的方案嘛，到底怎么合作？我这几天好像国民党显然不敢接招。9月27号晚间还传出，柯文哲在民众党内部会议中表明，如果蓝营坚持不比民调要当正的，就去死吧。柯文哲用如此强烈的话语炒出热度，让支持者感觉到的是蓝营欺负柯文哲。面对柯文哲的民调攻势，中国国民党主席朱立伦4号在国民党中常会上态度明确，强调蓝白合是必须，也希望两党候选人能见面协调。党与党之间，主席跟主席之间的联系是从未间断。那未来是我们的候选人跟候选人中间一定很快的，希望能够见面。朱立伦说，2024年选举面对不公不义，造成台海兵凶战危，过去执政8年弊端丛生的民进党，必须要团结一切的力量。他特别强调，必须要在共同的理念之下团结在一起，绝对不是政治分赃，更不是投机，我们必须要有共同的理念。成政治联盟的方法，我们从未预设立场，也从未排除任何的方法。在党内下架民进党的民意氛围中，蓝白何时谈合作，如何谈合作，传言不断。还有匿名人士放话称，侯友宜竞选办公室执行长金溥聪坚持侯友宜不当副手，破坏整合。金溥聪2号亲自上节目连线澄清称，希望蓝白双方保持善意，不要讲情绪的话。他也从来没有讲过要打柯。那我也讲过，我们都不打柯。有人在外面又放话说我这个下令打柯，我特别出来声明绝无此事嘛。也就是维持双方的一个善意嘛。但是现在把它扭曲成说我好像是坚持一定侯当正或副。2024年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从10月5号开始进入倒计时100天，蓝白整合的有利形势正在流失中。根据规定，正副参选人必须在11月20号至24号之间登记，这意味着蓝白必须在11月24号之前决定是否合作与绿营展开决战。如果合作破局，大概率会让绿营躺着胜选。时间的确有一点紧迫，当事人要真心诚意的愿意坐下来谈。知易行难啊，就是说大家都知道这个道理，但是要做起来真的是不容易啊。台湾地区前民意代表郭正亮直言，接下来的时间对侯友宜有利，这是事实。因为各地民意代表总部成立，县市长逐渐有压力要办造势活动，侯友宜出席跑场后可以提升民调支持度，但时间对柯文哲不利。柯文哲也是聪明人，也知道蓝白合不能拒绝。郭正亮认为侯友宜1000%想合，问题在于侯友宜要不要拿出霸气。他也喊话侯友宜不要再去理会想当官的那些人，这时候你最重要。我就是觉得就怕会有人有私心然后在想我自己的位置坦白讲就是这样比如说，如果是那个国民党主导所有的局面，那可能就有人在想，行政院长是谁吧？是不是该轮到我嘛？那可是如果柯文哲的因素进来，郭台铭的因素进来，那就复杂了嘛。你懂我意思？这个我们不要拆穿啦。可是大概就是这个情况，所以为什么你就觉得为什么始终没有办法谈呢？因为如果只有侯、柯、郭的整合，那事实上反而是比较容易谈的啦。所以这个时候有时候侯也要拿出自己的定见啦，因为毕竟是你在选，你要拿出霸气啊，有一些困难的决定你要自己做啊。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您好，
针对岛内选举，民众党参选人柯文哲提议通过民调结果对比来决定蓝白合作方式，并且输了就要退选。那您对此怎么看呢？我认为柯文哲提出的蓝白合条件不像是要跟中国国民党合作，倒像是在为难中国国民党，甚至是要算计与吃定国民党。首先，柯文哲提出通过民调对比的方式来决定他跟侯友宜谁能够代表蓝白双方出征2024，表面上看来似乎是无可厚非，相当公平，但在实际上这里面蕴含着一个巨大的风险与陷阱。因为最不希望看到蓝白合以及想搅黄侯和配的就是民进党及其支持者。一旦侯和两个人要做对比民调，那就为民进党发动绿营民众灌水支持柯文哲，做掉侯友宜与国民党提供了机会，或者说就为柯文哲暗中联手民进党及其支持者吃定国民党，搅黄蓝白配提供了机会。到时候侯友宜与国民党只能是哑巴吃黄连，有苦说不出。那么其次，柯文哲提出他与侯友宜两个人在做完对比民调之后，输了的就要退选，那就更加不靠谱了。要知道，整个民众党基本上就是柯文哲一个人的，柯文哲可谓是一个人吃饱全党不饿，而侯友宜的身后则站着一个百年老店国民党，他是岛内政党政治中的一股重要力量，肩负着稳定两岸以及制衡民进党与台独势力的重要历史使命。再加上国民党无论是在台立法机构中的席位，还是在地方县市首长中的席位，都是民众党难以望其项背的。这些都注定了在2024选战中，侯友宜与国民党是退无可退。一旦柯文哲上，侯友宜下，那不仅形同于民众党以4两拨千斤与空手套白狼的方式吞并了国民党，而且蓝白合也将无法实现外界期待的1+1大于2的愿望。当然话又都说回来，柯文哲敢于向国民党提出如此刁蛮的蓝白合条件，也从另外一个侧面证明了曾经岛内当仁不让的第一大党国民党的尴尬与落魄。假如国民党具备跟民进党单独扳手腕与叫板的能力，又何尝会受柯文哲与民众党的算计与欺负？我们看到，虽然柯文哲为蓝白合开出极高要价，但他又声称最后蓝白一定会合。那您觉得这又意味着什么呢？首先，我想提醒大家注意一下柯文哲做这样一番表态时的选战形式与场合。这个选战形式就是：第一，赖清德的民调虽然处于稳定领先的地位，但是已经碰到了支持率迈不过35%与40%的这样一个天花板。与此同时，几乎所有的民调都显示，只要是蓝白合，且无论是侯柯配还是柯侯配，都可以稳定战胜赖清德。第二，最近1-2个月以来，侯友宜的民调在稳定上升，柯文哲的民调在逐级向下，甚至好几家民调都得出了柯友宜已经超越了柯文哲的结论。这些都意味着蓝白合才能够下架民进党已经是大势所趋，同时也意味着在蓝白合的形式上，国民党的主导地位正在上升，民众党的气势正在弱化，这显然是柯文哲不愿意见到的。那么柯文哲做这番表态的场合，这是在台湾中华战略学会举办的一个活动上。中华战略学会是一个什么样的组织？是一个蓝营的智库。这个活动下面坐着的也都是蓝营的观众，而柯文哲的支持者主要是来自于泛蓝内部的对国民党不太满意并且愤而出走的部分蓝营民众。明白了这一点，我们就可以知道，柯文哲在此时此景表态最后蓝白一定会合，其目的就是为了稳定那一批支持自己的泛蓝民众。一旦那批泛蓝支持者因为柯文哲拒绝蓝白合而不再支持他，那他就更加没有了跟侯友宜以及国民党叫板与讨价还价的本钱。
或者说在侯贺两个人的对比民调中，柯文哲就会处于下风。而在这一方面，柯文哲显然是接受了郭台铭的教训。正是因为郭台铭宣布脱离泛蓝阵营独自参选，才使得那一批原先支持郭台铭的泛蓝民众转而回流支持了侯友宜，并使得侯友宜的民调出现了探底回升。从中我们也可以看出，跟国民党想要通过蓝白合来下架民进党的想法不同，至少柯文哲在眼下的政治盘算，主要还不是下架民进党，而是为了拿捏与掏空国民党。因为对于处于老三地位的柯文哲与民众党来说，现在就跟民进党叫板还不太现实，他们只有先撼动国民党的老二地位，并且让自己变成岛内的老二，未来才会有跟民进党进一步扳手腕的本钱。或者换句话说，当前的柯文哲与民众党最多只是在用1分心思下架民进党，9分心思用来卧薪尝胆削弱国民党，并趁机发展壮大自己。而在我看来，即使面对这样一种情势，国民党也不能拒绝蓝白合，甚至还要更加积极地推动蓝白合。只是在正式实现蓝白合之前，国民党也必须要尽快强壮自己，尤其是要进一步推升侯友宜的民调，以在蓝白合中能够握有更多的筹码，掌握更大的主导权。美国会众议院在投票罢免麦卡锡的众议长一职后休会1周，新议长选举定于本月10号举行。共和党内部的恶斗使美国国会在勉强避免政府关门的几天后陷入了进一步的混乱里。麦卡锡为何成为美国历史上首位被罢免的众议长？谁有可能成为他的继任者？为什么说罢免议长仅仅只是美国乱局的开始？来看报道。在历史性罢免众议长麦卡锡后，美国会众议院进入了休会期。然而，两党的口水战却围绕前议长佩洛西被逐出办公室而持续打响。佩洛西3号被众议院临时议长麦克亨利通知，必须腾出国会大厦办公室。由于佩洛西当时在加州奔丧，无法脱身回华盛顿收拾东西，但美国政治新闻网注意到，当晚佩洛西办公室的物品已经被移至走廊。佩洛西作为前议长，在国会大厦设有隐秘办公室，门牌号是 H132。实际上，美国国会约有100个类似的隐秘办公室，供参议员和众议院少数高级议员使用。他们的位置没有在任何官方名录中列出，门上只标有房间号。隐秘办公室作为私人空间，用来举行机密会议、小睡以及其他个人目的。They're usually reserved for leadership, very senior members. You probably could walk past the door, Bree, and wouldn't know. They're usually just like a random number on the door, and they're nice. They're usually in very nice places, in the chambers, very lavish, nice furniture. Members have catalogs where they can sort of choose furniture and pictures to have brought into these offices. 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引述2名国会山共和党人的话爆料，将佩洛西逐出隐秘办公室的决定，并非众议院行政委员会做出，而是麦卡锡指使临时议长麦克亨利下达通知，理由是被罢免的麦卡锡想要占据这间办公室。佩洛西回应称，这样的驱逐背离了传统，并补充说，在他任职期间，他为自己的前任提供了一套更大的办公室，他愿意住多久就住多久。Either way, it's a childish move. The conference is having a tantrum because of their own internal fights. I mean, it just seems ridiculous that Kevin McCarthy wants to blame Nancy Pelosi for his ouster. 麦卡锡和佩洛西的不和在华盛顿政治圈众所周知。佩洛西曾因麦卡锡批评民主党政府新冠病毒大流行期间佩戴口罩的规定，而对记者称他为白痴，还曾公开呼吁民主党人联合起来反对麦卡锡。美媒指出，新任临时议长麦克亨利是麦卡锡的亲密盟友，所以他上任后的第一项行动将矛头对准佩洛西，实属意料之中。
需要指出的是，临时议长不等于众议长，无权操控众议院运行，只有权主持新议长选举。而众议长是美国政坛3号人物，排位仅次于正副总统，具有重要政治影响力。在麦卡锡遭罢免后，谁将接任这一职位，成为舆论高度关注的焦点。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文章分析，眼下共和党内没有接替麦卡锡的明确人选，目前已经宣布参与竞选的只有众议院共和党领袖史蒂夫·斯卡利斯以及极端保守派众议院自由核心小组创始成员吉姆·乔丹。潜在的竞争者还有众议院共和党党鞭汤姆·埃默、该院共和党研究委员会主席凯文·赫恩、临时议长麦克·亨利等。众议院民主党人预计提名党首杰弗里斯参与竞选。至于共和党内的极端保守派希望推举特朗普来接任众议长一职，特朗普的回应是谢邀但不感兴趣，他的目标只有竞选总统一个选项。A lot of people have asked me about it. I'm focused. You know, we're leading. I don't know you. I'm sure you don't read too much in the papers, but we're leading by like 50 points for president. You know, my focus is totally on that. If I can help them during the process, I would do it. But we have some great people in the Republican Party. 彭博社指出，众议院有200名共和党人明确表态称愿意继续支持麦卡锡重返众议长之位，但鉴于麦卡锡去意已决，众议院共和党领导层排名第2的斯卡利斯在这场角逐中无疑是个有力竞争者。It's still pretty much a mess, Chris. No one has made decisions in terms of who they're going to support. My colleague Scott Wong and I were able to report this morning that overnight, Congressman Scalise had been making phone calls, trying to make some initial inquiries to some of his colleagues about how they would feel about him as a speaker. Of course, he's been getting a seemingly positive reception to that, given the fact that he is the current number 2 Republican. He has served in leadership before. He has been in Congress many years. 斯卡利斯于2008年首次当选众议员，后来的步步高升有赖于他深谙保守派政治哲学，而且看重与其他议员的私人关系。2014年至2022年，斯卡利斯担任共和党党鞭，这个职位的主要任务就是在重要表决上统一全党意见，足以说明斯卡利斯在团结同党方面极有手段。不过，斯卡利斯目前正与癌症抗争。今年8月，他宣布自己患有多发性骨髓瘤，他将其描述为一种高度可治疗的血液癌。但美联社说，斯卡利斯的身体状况一向不佳。2017年，他与其他共和党人为慈善棒球比赛练习时遭到枪击，一颗子弹打中臀部，导致大量失血，骨骼和内脏也受到损伤。美国《华盛顿邮报》发文表示，发起罢免麦卡锡提案的马特·盖茨虽然并不打算竞逐众议长，但这一赤裸裸的内斗行为点燃多数众议院共和党人的怒火。报道称，共和党正在考虑将盖茨逐出党团。一些共和党人则担心，若因内斗而导致政府关门，可能令共和党在众议院的微弱优势受到威胁。This self-inflicted drama of today jeopardizes our majority. Republicans need to learn to stick together, and we need to learn that we got to fight the Senate Democrats, not each other, who want to get something done. 路透社指指，众议院目前已经处于冻结状态，无法处理立法事务，而新议长之争将消耗避免政府停摆的时间。高盛分析认为，这将提高美国联邦政府下个月关门的风险。麦卡锡的继任者可能会面临更大压力，更难推进更多临时拨款措施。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以麦卡锡被罢免可能会伤害美国经济为题，警告称议员之间的斗争越来越恶劣，筹码也越来越高。国会山这次争吵可能会导致美国主权信用评级再一次被下调，进而严重打击美国经济。在美国权力体系，包括美国国会运作过程中，众议院议长这是一个权力的核心。随着现在议长的空缺，很多立法的程序，包括了一些财政拨款还有一些涉及到社会、经济、贸易各个方面的，势必会对美国的整个的政治经济的运转会产生非常严重的这种冲击或者是不利的影响。更多的舆论担忧，罢免议长只是美国乱局的开始，因为在美国政治中，党争一直是主题，而党争的本质是否决政治。即反对对方所做的一切，而不是就事论事的解决问题。美国学者弗朗西斯·福山曾提到，由于党争，少数几名极端保守派议员就能影响众议院议长人选，这是当前美国政治病态的一个表象。You may remember back in just this January, Congress had to vote a record 15 times for McCarthy to get the Speaker's job. But to remove him,
just one. That's progress, Kev. 实际上，这次的罢免风波一定程度上有着必然性。共和党内强硬派和建制派的分歧不是一朝一夕间产生。麦卡锡之前的2任共和党籍议长瑞安和伯纳也因与党内右翼发生冲突退出国会。美国当前的国会政治，一边是没有能力、没有态度，站在中间妥协攀附、见风使舵的麦卡锡们；另一边是政治立场越来越走极端、不断抬高要价的议员，他们填充着国会的关键位置。利用这种议事程序以及党争的加剧、政治极化的不断的加深，它可以做到这一点。这点在过去可以说是匪夷所思的，也令人难以想象的。但今天都已经成为现实的这个政治生活中的一幕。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也是体现了美国在利益高度分化、政治高度极化、权力斗争高度的这种激烈的这种背景之下，所以我们看到美国过去的一些民主制度，或者说是它这个选举制度所设定的一些机制，已经开始出现了这种严重失灵的现象。根据中国海警局官方公众号发布的消息，4艘菲律宾船只4号擅自进入中国南沙群岛仁爱礁临近海域。中国海警依法对菲方船只进行严正警告、全程跟监、有效规制。这是自8月以来第4起菲方船只擅闯仁爱礁事件。有分析指，菲方此举受外部因素影响的可能性较大，充当了美国在区域内挑衅的马前卒角色。中国海警局新闻发言人甘宇表示，10月4号，菲2艘运补船和2艘海警船未经中国政府允许，擅自进入中国南沙群岛仁爱礁临近海域。中国海警依法对菲船只进行严正警告、全程跟监、有效规制。中国对包括仁爱礁在内的南沙群岛及其附近海域拥有无可争辩的主权，坚决反对菲方向非法坐滩军舰运送违规建材。中国海警将依法在中国管辖海域持续开展维权执法活动。据悉，这是自8月以来第4起菲方舰只擅闯仁爱礁的事件。8月5号，菲律宾不顾中方一再劝阻和警告，派出2艘船只擅自闯入南沙群岛仁爱礁海域，企图向非法坐滩军舰运送用于维修加固的建筑物资。中国海警船依法予以拦阻。同月22号，菲律宾船只再度非法擅闯仁爱礁临近海域，中国海警依法对菲船只进行严正警告、全程跟踪、有效规制，对菲方向坐滩军舰运送食品等必要生活物资做出了临时性特殊安排。菲律宾海警4409船，我是中国海警21556船。中国对包括仁爱礁在内的南沙群岛及其附近海域拥有无可争辩的主权。我方本着人道主义精神，只允许菲方为非法坐滩的军舰运送物资的船只进入，公务船只不得进入。为避免误判，立即向外远离，否则后果自负。9月8号，中国海警局新闻发言人表示，菲律宾2艘运补船和2艘海警船当天未经中国政府允许，擅自进入中国南沙群岛仁爱礁临近海域。中国海警依法对菲船只进行严正警告、全程跟监、有效规制。从中方的角度来讲，我们在仁爱礁问题上已经尽了最大的克制。我们是不希望和菲律宾在这个问题上发生激烈的冲突。我们希望和菲律宾在内的相关东盟国家来磋商南海各方行为准则，是为了服从于大局，南海和平稳定的大局，而不至于让美国的所谓印太战略在南海得逞。菲律宾在这个问题上不能有丝毫的误判，否则对中菲关系造成重大的伤害，菲律宾要承担完全的责任。仁爱礁是中国南沙群岛的一部分。1999年5月9号，菲律宾一艘老旧的坦克登陆舰马德雷山号搁浅在仁爱礁礁盘，以损坏需要修船为名，开始了非法坐滩，迄今24年。中国外交部发表声明称，菲方多次明确承诺拖走在该礁非法坐滩的军舰，但24年过去了，菲方不但未拖走该军舰，还企图对其大规模维修加固，实现对仁爱礁的永久占领。菲方行为严重违反国际法和中国与东盟国家签署的南海各方行为宣言。中方再次敦促菲方立即从仁爱礁拖走坐滩军舰，恢复仁爱礁无人无设施的状态。除了仁爱礁，菲律宾近期还在黄岩岛附近海域上演多出自导自演的闹剧，有的闹剧却变成了悲剧。
10月4号，菲律宾海岸警卫队就披露，一艘菲律宾渔船2号凌晨在南海黄岩岛西北方约85海里处遭一艘邮轮撞沉，导致3名船员丧生。有菲律宾网友趁机挑事，指责肇事船只是中国的。不过，菲律宾官方经过信息比对，认定肇事船只是悬挂马绍尔群岛国旗的太平洋安娜号，当时从韩国仁川正驶往新加坡。菲律宾海岸警卫队称，由于天气恶劣，飞渔船未能侦测到接近的外国船只，导致渔船碰撞翻覆。菲律宾总统马科斯4号也在社交媒体表态，菲律宾海岸警卫队正在调查该事件，会保证追究事件的责任方。他还表示，不要对该事故进行猜测。而在2周前，菲律宾刚刚在黄岩岛自导自演了一出所谓拆除中方拦阻网剧的闹剧。据中国海警公众号消息，9月22号，菲律宾渔业和水产资源局公务船未经中国政府批准，非法进入中国黄岩岛附近海域滋事挑衅。中国海警依法采取喊话警告、航路管制等必要措施，对其有效管控。针对飞船冲闯西湖，临时布放拦阻网具，事后于9月23号主动收回拦阻设施，恢复常态管控，现场操作专业规范、合法合理。菲方所谓拆除中方拦阻网具，完全是捏造事实、自导自演。有分析指出，菲律宾在南海问题上如此频繁地进行挑衅十分少见。鉴于其海上力量较弱，菲方这么做受外部因素影响的可能性更大，或是美国怂恿菲方充当挑战中国的马前卒来进行试探。事实上，从2022年开始，由于菲方一系列的单方面举动，此前6年间维持相对平静的仁爱礁水域再起波澜，这背后都有美国的影子。今年2月初，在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访问菲律宾期间，美菲公布一项协议，菲律宾同意再开放4个军事基地供美军使用，其中一个位于巴拉巴克岛，靠近中国南沙群岛。从美国的角度，他只是在利用菲律宾，只是在利用中菲之间的领土纠纷、相互之间的矛盾。而作为美国，尽管不断的在扬言，如果在南海菲律宾有事儿，就是美国有事。美国在这个问题上能够做到言而有信吗？我相信，作为菲律宾政府，如果敢于越过红线一步，菲律宾政府也会清楚地认识到，美菲共同防御条约未必能保卫得了菲律宾。值得注意的是，就在菲方在南海不断挑事之际，10月2号，菲律宾和美国海军年度双边演习萨马2023也正式拉开帷幕。菲律宾海军少将托里比奥阿达西在开幕式上表示，通过这次武力展示以及我们的盟友和伙伴的积极参与，萨马超越了单纯的军事演习，它象征着我们持久的伙伴关系以及我们对亚太地区安全与稳定的共同承诺。这次演习除了美菲，还纳入了日本、加拿大、英国的兵力，共计1800人。其中，美国派遣2艘舰艇，英国、加拿大和日本各派遣1艘舰艇参演。澳大利亚、法国、印尼和新西兰海军也派出观察员和专家。演习将持续到10月13号。菲律宾和美国之间的联合军演，说白了，表面上来看是非美的联合军演，实际上是美国的独角戏，也是美国拉其他盟国来唱的大戏。为什么说菲律宾只是一个旁观者，只是一个无足轻重者？因为你像美菲之间的肩并肩联合军演，说白了，这2个肩能一样吗？无论是美国、日本、澳大利亚这些国家的军事能力都远超菲律宾，而菲律宾所拥有的海军的舰艇，其实说白了只是其他国家海岸警卫队、海警船所拥有的舰艇。其实作为美国来讲的话，只是把菲律宾作为自己的一个跳板、一个棋子，让美国来实践自己的所谓印太战略。10月4号，欧盟委员会发布公告，决定对进口自中国的纯电动载人汽车发起反补贴调查。中国商务部指出，这是赤裸裸的保护主义行为，将对中欧经贸关系产生负面影响。中方将密切关注欧方后续调查程序，坚定维护中国企业的合法权益。中国汽车工业协会也对欧方这一严重扰乱全球汽车产业链供应链的行为表示坚决反对。那么，欧盟对华电动汽车下手，为何说是损人不利己？中方又该如何应对？来看详细分析。商务部在回应中指出，欧方发起此次反补贴调查，仅依据对所谓补贴项目和损害威胁的主观臆断，缺乏充足证据支持，不符合世贸组织相关规则。中方对此表示强烈不满。
欧方拟采取的调查措施是以公平贸易为名行保护自身产业之实，是赤裸裸的保护主义行为，将严重扰乱和扭曲包括欧盟在内的全球汽车产业链供应链，并对中欧经贸关系产生负面影响。中国汽车工业协会则指出，中国市场是众多欧盟车企最大的海外市场，欧盟车企也都见证了中国电动汽车产业的成长之路。中国电动汽车市场是竞争非常激烈的市场，绝不是靠补贴来支撑保护的，这是非常清楚的事实。欧盟罔顾这一事实，坚持发起反补贴调查，是明显的保护主义行为。深圳卫视注意到，欧盟贸易专员东布罗夫斯基斯9月30号在接受德媒法兰克福汇报专访时，谈及刚刚结束的访华之行期间，中方对反补贴调查提出的不满。东布罗夫斯基斯在专访中辩解称，欧盟启动调查并非一时兴起的突然之举，而是欧盟有所谓确凿证据可以证明。但当被追问这个所谓证据具体为何时，东布罗夫斯基斯并未给出明确答案，仅拿出有关市场份额的数字说事，宣称过去2-3年里，中国在欧盟电动汽车市场的份额已从不到1%上升到8%，并且认为这是最明显的且不是唯一的威胁证据。这一说辞令访问他的主持人都感到苍白无力。而当问到欧盟自己对欧洲电动汽车产业提供补贴时，东布罗夫斯基斯却玩起了双标戏码，宣称欧盟提供补贴与反对中国提供补贴并不矛盾。他辩解称，欧盟的补贴有严格限制，不会扭曲贸易。Having taken a significant initiative in this area of EV production, that China is now being penalized by the very countries that have been championing their virtue with respect to embracing carbon emissions reduction in automobiles. So it's a little bit odd as well as unfortunate and, perhaps even hypocritical. 实际上，在此前东布罗夫斯基斯访华时，中国商务部部长王文涛就明确指出，中国电动汽车快速发展依靠的是研发创新、自由竞争和完备的产业体系。欧盟企业对此也心知肚明。欧盟中国商会日前专门发表声明称，中国电动汽车及上下游产业链企业不断创新，并在激烈的中国本土市场中累积出了整体产业优势，为消费者提供高端、性价比高、可满足不同范围需求的电动汽车，受到全球消费者包括欧洲民众的欢迎。这种优势不是凭借所谓巨额补贴而形成的。Well, there is complexity because of China's success and China's large position in the world economy and in technology. China competes effectively with the core of industries and other high-income, high-tech parts of the world. So China is a low-cost producer of excellent electric vehicles. A lot of the world's going to drive in Chinese vehicles, and now Europe is saying, God, we have an auto industry, what's going to happen to us? So they're turning protectionist. They're trying to find arguments that, well, we don't have to compete on the marketplace because of what is perceived to be somehow unfair competition and so forth. 针对东布罗夫斯基斯声称，欧方会在恪守世贸组织规则的基础上开展调查，保障调查透明度。美国哥伦比亚大学教授杰弗里·萨克斯就认为，即便要调查，也要通过最规范、最权威的渠道。I believe we need global rules of the road. If Europe wants to do an investigation, it should do it through the World Trade Organization as an independent assessor of the rules rather than its own internal investigation, which is bound to be highly political. 目前呢，在中国国内就有10多家的新能源车的品牌。中国的新能源车产业啊，实际上经过10几年的艰苦奋斗，目前呢已经早已走出了依靠政府补贴来扶持的这样一个阶段，是在一种充分的、完全的市场竞争环境当中不断的成长壮大。欧盟它自身的新能源车企在面对中国新能源车企业的竞争面前，实际上呢，它缺乏明显的优势，也缺乏充足的市场竞争的能力。说到底呢，欧盟方面
面是打着反补贴的旗号进行贸易保护之实。为了表达欧盟并没有专门针对中国，东布罗夫斯基斯在接受德国媒体专访时还透露，包括美国企业特斯拉以及欧洲汽车制造商也可能将受到相应审查。实际上，特斯拉通过上海超级工厂向欧洲出口纯电动汽车，而在欧洲销售的所有电动汽车中，约有1/5是在中国制造的。中国汽车工业协会就指出，中欧汽车产业有着广泛的合作空间和共同利益，双方深入合作40多年，早已形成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的格局。欧盟坚持发起反补贴调查，必将给全球电动汽车的发展蒙上阴影，延缓包括欧盟在内的全球电动汽车行业的发展进程，对全球碳中和进程造成不利影响。欧盟方面呢，打着反补贴的旗号行贸易保护之实，可以说呢是在新兴的电动汽车行业的第一例行政干预，实际上在整个行业是开了一个危险的先例。那么将来呢，很可能会有其他国家效仿欧盟，表面上在短期内当然是有帮助的，但是从长远看来是不利于欧盟自身的电动汽车产业在一个完全充分的市场竞争环境当中寻找自身的优势。欧盟呢这种行为可以说呢是非常短视的，从长远看来，对于相关产业在欧盟的完全充分的培育和发展是非常不利的。实际上，在对待中国电动车的态度上，欧盟内部并非铁板一块。德媒指出，宝马、大众等德国汽车在中国的销售成绩亮眼，中国市场对德国车企十分重要。德国政治学家和汉学家海尔曼向德媒表示了担忧，如果欧盟与中国发生贸易争端，德国可能成为欧盟中受打击最严重的国家。如果征收关税，北京反制的话，将对去年在中国销售了460万辆汽车的德国汽车制造商带来最沉重的打击。德国经济周刊也严厉批评欧盟说，欧盟此举只会损害我们自己，欧洲汽车工业的转型不会出现了。如果说欧盟方面真的通过所谓反补贴调查，对中国电动汽车产业筑起贸易壁垒，筑起市场保护的壁垒，说到底呢，它对中欧之间的贸易会造成直接的负面影响。从未来这种经贸合作的趋势来看，只有中欧双方相向而行，能够在相关的问题上真的采取公平公正的市场竞争原则，这样呢才有利于双方产业的共同的繁荣。